中午登场哦，那么小琉球是距离演习的地点只有9.5公里，有渔船就亲眼目睹了两艘大陆军舰就在他们的眼前，觉得气氛真的很不对劲，立刻提早撤离，靠岸了还是惊魂未定。而大陆军演也造成了小琉球的渔民损失2000万元，观光客也少了一大半。小琉球外海风强浪又大，船身剧烈摇晃，不远处就可以看见大艘海巡舰艇警戒，因为大陆军演4号中午12点正式登场，气氛紧张。小琉球距离军演场地只有短短9.5公里，渔船早就全部靠岸，甚至有船长发现两艘大陆军舰，吓得马力全开，提早撤离。5星期，离我们大概1海里而已，不然里外海12海里外，5577，我们编号我们都记得，总觉得气氛不大对。近距离接触大陆军舰，船长还有点惊魂未定，渔船不能出海，渔民损失惨重，光是小琉球就高达2000万元。三天都无嘛，要10万起跳。政府看渔民上无的啦，你看有政府差袂死啦，搁咧补助呀。我讲那边十多块渔民够欢喜的，免得搁补助呀。一旦大陆军演再加码，封锁越多天，损失难以估计。小琉球游客也比以往瑞典冲击水上活动业者生意。他们本来就太过分了，因为已经太近了。来了就发生这种事，不晓得。没有想那么多。解放军演训。岸上渔业电台也发出通知，渔船别误闯，因为东港距离军演也只有28公里，码头塞满渔船，渔民期盼军演快快落幕，回归平静生活。记者许福田、张春旺、王书宏。